26号晚，杨丞琳现身男友李荣浩上海演唱会，试图甜蜜发文，这次也不例外，我来了，像往常一样。照片中，杨丞琳拿着应援棒和李荣浩的显示屏合影，还有一张现场 LED 大屏照片。照片中写道：“晚安吧，我挚爱的所有。”随后，李荣浩也发博称：“首场，谢谢上海，下明见。”还配上了女友同盘照片的不同角度照，暗戳戳的撒糖也真的是太甜了。据悉，此前李荣浩首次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杨丞琳惊喜现身担任嘉宾，李荣浩霸气吻女友，羡煞旁人。马古拉新闻，看到这么美好的爱情，姥姥也变成了一只柠檬精，宝宝。